每个人的人生都不同，脚下的路自己走，所有的痛自己受，不需要别人来插手。圈子不同，不必有交集，思想不同，不必多交流。和素质不同的人在一起，浪费口舌和精力，实在是不值得。不管路难路险，自己选择的就要坚持住，不要在意别人怎么说。路是你自己的，怎么走自己决定，嘴巴是别人的，说什么不必在乎。这个世上没有不被评说的人，不管你有多么优秀，在讨厌你的人眼中你就是一无是处；不管你多么善良，在算计你的人心里你就是阴险歹毒。你做得好没有人称赞，你做得差人人能看见，你帮一百次忙没人感激，你有一次拒绝被人记恨。人性就是如此，好心好意记不住，一次做错记终生。人争不过一张嘴，在别人的嘴里你会有多种版本，你的心软会被说成懦弱，你的解释会被说成争辩，你的沉默会被说成心虚，你的简单会被说成缺心。别人的嘴我们堵不住，所以不用在乎。真正有能力有素质的人从来不说他人是非，只有无聊的小人和恶毒的坏人才会挑拨离间，乱嚼舌根。走好自己的路，做好自己的人，其他的一概不问。好人上天看得见，坏人上天会宣判。别人的嘴随便说，你只要本本分分地做人，时间会帮你验证。好人天不辜负，善人天会眷顾。